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4月23公视台语台的暗新闻，我是陈怡真。咱先来看今仔日的新闻重点。台湾国保调解家朱明昨暝伫台北树林的处理过身，食到85岁，初步确定是吊刀自杀。新闻一开始，先来关心有一群人拢总大家去花莲爬山，要爬中央山尾、菱果、安东军山，因为各人的速度无同，有2个人压尾。后来天气歹，要撤退，请消防协助。阿尾领队却因为体温降低，不幸过身。那另外一个美国一个教授失踪，找无人。今仔早起焚伤高，无法度出动空勤直升机，目前了解咧地面搜救。空勤直升机伫空中超吹，不过因为昏残伤火高，只好升登基地，由地面搜救队继续搜救。20钟头，花莲县消防局接到报案，一个由3个山友加上一个向导2个协助造成的6人登山队发生意外，消防局马上展开救援行动。陈姓领队不幸脱卡，那另外1名华裔的美籍教授失联。那本局目前编派了2梯次人员上山搜寻，山上目前共有警消9名，还有2名背工。那目前还是在努力的搜寻当中。消防局表示，这队伍是10个由南投屯环登山口一山，因为卡定无同，其中姓陈的向导加发育美籍姓叶的女教授行伫上后边，后来拄到大风雨，分别伫2个不同款的所在集营。20因对外求救，隔天一个协助，登去找找落伫后边的2人，只发现姓陈向导的遗体，姓叶女教授所无看人。目前搜救行动依然在继续进行。另外，在雪霸国家公园也发生一个意外，一个姓赵的山友疑似因为高山症发作不幸死亡。用高压舱来做协助，稍微19号有稍微改善。20号中午的时候，但是情况急转而下，可能他已经相关的生命迹象比较小。雪管处表示，姓赵的山友10人对团爬雪山19疑似因为高山症发作，伫翠池山坳请求救援。苗栗县消防局马上派搜救队，佮通报空勤总队支援。迄时阵受风面影响，连日山区天气无好，直升机无法度起飞，因为伊的身体状况恶化真紧。地面搜救队一赶到山坳的时阵，人已经死亡。记者综合报道。昨暝有人翕到台北市消防局有一台救护车经过万大路东园街路口，那像熊熊大洞停落来，让3个过路人先过，引起讨论。台北市消防局表示，虽然救护车执行勤务的时有优先通行权，不过也是爱照规范，注意路口的安全。若是交通部表示会继续甲赛车的民众甲过路人宣导，爱让救护车先过。对画面上清楚看到一台正伫直群的救护车，正伫等准备要过大路。这时阵有3位过路人直接就行过去，时间就发生伫22暗时。台北市万大路东园街高速路口，骑机车的人的行车记录器甲翕落来铺上网络，讲即阵敢连救护车拢爱让过路人啊咧。昨天的状况的话，是刚好我们救护车行经路口的时候遇到了红灯，那我们的执勤的人员就按照我们的行车规范进行停止下来。那停止下来之后，他进行现场的一个安全查看，那确认没有问题之后，他才往前做通行。台北市消防局讲，救护车直群开启警鸣器甲红色的闪光灯，虽然依法有优先的通行权，不过无绝对路权。所以讲，伫经过路口时，也会兼顾两边的车辆，也佮有过路人的安全。若无一旦发生车祸，弄击流量真大，对救护车顶伤患者会造成2度的伤害。车辆行驶在路段当中，基本上如果碰到紧急车辆的话，就往两边这个避让。那行人因为只有在这个路口的时候，这个有穿越道路。那如果说看到这个警示灯号跟警鸣器的话，那如果说在通行路口的当中就快速通过。交通部讲，依照道路安全交通规则的规定，当救护车执行紧急的任务，顶时警方若显示都无需要标志、标线或者管制，伫大路有优先的通行权，所以讲开车的人甲过路人就要闪，先予紧急的车辆通过，也可能拄到未符的闪，会小可减速，会继续宣导过路人拄到出勤的救护车，爱让伊一个，也是经过。记者综合报道。来看自2024年总统大选，民进党赖清德已经开始走行程优声势。
今仔早起，伊甲国民党的党主席朱立伦参加同一个活动。那抢时间有超工相闪，两个人无相拄。另外，国民党这边的人选还未确定。新北市长侯友宜已经话讲接受任何挑战，不过朱立伦无讲当时要定调，干那讲会派上强的出来。2020苏总统大选，各党拢积极备战。副总统赖清德甲国民党主席朱立伦，二三拢参加松山聚会堂大埔母娘文化季护国良心暨复刻会，两人好亲像是讲义错会时间无拄着面。因为赖清德要代表民进党参选2020苏总统，已经积极启动陆战。恳求母娘保佑台湾能够天降甘霖，以解决目前中南部缺水之苦，让工商得以持续进步，人民生活可以安定。国民党是要派什么人出战2020苏总统？有关无定案。鸿海创办人郭台铭日才伫新竹办座谈会，新北市长侯友宜23合体打赢5位首长，佮表示接受任何挑战，比外界解读是要拼关机。国民党什么时阵定调？朱立伦请大家期待会推出上强战队应战。将来一定是推出不是一个候选人，是一个最强的战队。我们最重要的一个决心，就是让我们的主要候选人不但能够展现出国际的视野，而且能够团结大家的力量，勇敢向前走，接受任何的挑战，就算碰到任何困难，我们都可以克服。郭台铭23也到台南甲民众互动，要继续全台走透透争取支持。国民党人选无确定，民进党主席郭文天是要借访问美国提悬能见度，以控制4年总统大选，哪六辈拢有因的算盘，要继续拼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非洲国家苏丹政府军甲武装团体起冲突，内战1礼拜外，超过400个人死亡，3500人受伤。后面美国甲日本拢派专机，甲因家己的侨胞撤离。美国总统拜登嘛发声明，讲美军已经开始行动，大使馆的人员甲家属拢平安离开啊。军舰停伫港口，平安撤出苏丹克图姆的部分沙烏地阿拉伯公民甲其他国家的民众，陆续为军舰行落来。苏丹武装团体快速支援部队甲政府军双方继续战争。虽然军方捌宣布要伫开斋节停火3天，不过克图姆油管一直有交战的凊声。因为机场关闭，领空无安全，包括各国的大使馆人员、学生者的人拢无法度离开。伫车队协助之下，甲沙国公民甲其他国家的撤离人员送去苏丹港，由沙国海军用军舰南过红海，再登去沙国国内港口城市吉达。俄国、约旦嘛照同款的路线撤离公民。另外，美国总统拜登公开声明表示，军方伫伊的命令之下，已经展开行动，平安甲大使馆人员甲家属撤出克图姆。根据苏丹快速支援部队伫推特面顶的声明表示，美国的行动有协调6架飞行机来撤离。特连日本自卫队运输机嘛伫23饭点已经到附近国家吉布地，继续安排撤侨行动。受到内战影响 ，WFP 世界粮食计划署伫苏丹打佛的办公室甲仓库互抢劫了，拢总有10台车甲6台有载食品的卡车互抢走，造成至少5名工作人员死亡。另外，克图姆甲其他苏丹地区的内战开始了后，1礼拜以来已经有1万到2万名苏丹的难民为边境进入附近的国家。WFP 已经伫2日新送出340吨的粮食，离开查德的首都恩加美纳，提供予难民。WFP 烦恼未来有更较侪难民进入各国的边界，拢总14个难民营，暂时已经准备收容第一波至少10万人的难民。国际新闻台同朋友。带观众朋友来看一个上新的消息：台湾国宝的雕刻家朱明，昨暝伫台北树林的厝里过身，食到85岁。朱明的雕刻作品伫国际嘛介出名。新北金山的朱明美术馆是全台湾上大的户外美术馆，有朱明60多年来创作。树林警方昨暝9点多接到朱明因某报案，讲朱明上楼运动煞拢无落来。救护人员赶到现场的时，人已经过身啊。司法小验初步确定是掉头自杀。继续来关心屏东市归仁路有民众连续1礼拜洗身躯的时，拢感觉风电到身躯麻麻，找水电来检查嘛啥无涨，落尾发现是路边的2支电条咧漏电，目前正咧调查漏电的原因。
我们在洗澡的时候，然后我们开水，然后那个莲蓬头跟那个水龙头都会有稍微那种麻触电的感觉。连续一礼拜，西城区拢亲像去电着麻麻感觉。屏东市规进路6项几啊户客家原本就是热水器出问题，不过灶卡用水个无问题，找无到电原因是真困扰。我们有小孩，我们小孩会洗澡嘛，然后我们怕小孩子触电被电到，对，因为毕竟小孩子比较脆弱。民众指出，用水电调的时间拢发生在暗时，经过里长协调台电甲市公所会勘，漏电来源是2基路灯。用户端这边的那个漏电断路器故障的这个部分，应该也做隔离以后，应该现在测不到电流了。现在原因还不是很明确的说，如果是我们的部分，我们也是有在主动上去跟民众道歉。等一下我也会跟市民朋友再问候一下。漏电路灯由屏东市公所管的台电配合隔离断电，派人到现场检测，漏电原因由公所查明原因。另外，透早4点外，高雄民众经过油厂街，向路边的木栅行道，附近住户暂时停电。台电表示是避雷器故障，电力出现小破火，设备经过牢固，会阁跳登去来检视。记者综合报道。顶礼拜落春雨，不过南部水情同款正硬斗。根据统计，曾文水库存水量剩6%，是全台湾上少的。水利署表示，目前是大水期，曾文水库的水会先放予乌山头水库，提供民生甲工业用水。预估6月底进前，台南供水要算稳定。按后礼拜2会阁有方便经过台湾，不过雨同款是落伫中部甲北部。因为东北季风险热，水气减少，未少人趁好天气出外行行。气象局表示，这种天气继续到25拜2，因为拜2暗时有一波锋面要经过台湾，甲时阵北部东半部阁要变天，出现短暂雨，气温也下降转较凉，差不多21度。主要的雨量还是在北部东半部地区，然后在中午过后，中南部山区也可能会有一些局部短暂阵雨出现。气象局表示，这摆风面结果无像顶一摆遐尼好，主要落雨以源以中北部为主，南部水情依然紧张。为空中卫明因看到高雄观音湖因为上久无落雨，完全拢打起，佮发出真侪草。根据水利署上新的统计，到23中昼12点为止，台南曾文水库储水量只剩6%，是全台上低。它的水是放到雾山头水库，那目前雾山头水库跟曾文水库的水量，还有南化水库的水量加起来还有1000万吨左右。水利署表示，目前是嘉南平原以及潮州收经期，灌溉农业用水不济，影响调配供应民生甲工业用水。到6月底进前，规台南地区供水依然算稳定。希望每户归到位，应解决南部欠水，也呼吁民众爱省水。记者综合报道。饲鹅仔是西部重要的产业。不过，根据统计，产量为2017年23000多吨，到去年敢若剩17000多吨，产蛋嘛减少4亿3千万。农民咧叫这和天气甲污染有牵连。即阵水试所甲成功大学合作，用电脑模拟要协助农民解决问题。国民的小食蚵仔煎煎到外口酥酥，内底真软香，也是新鲜的蚵仔，连壳用火烘也是真好食。嘉义当州是台湾西部饲蚵仔重要所在，家里有真侪民众挑工来吃食。咱当节一般来讲是这4月到9月啊，到中秋节是最产季，是又大又肥美季节啊。不过，渔业署统计，台湾饲蚵仔数量是逐年下降，2017年有23279吨。不过，到去年的时阵，敢若剩17954吨，产量减少22%。产值也对43.8亿降到39.5亿。西部沿海一带饲蚵的人感受是上清楚的咯。较早阮老人去运的咧收成是真好啦，伫迄个10年前收了真好。渔业署讲，产量减少是药性率下降。不过，分林务饲蚵的人怀疑工业发电厂排烟脱硫影响海水，也是杂水的障碍设施切断营养源，也有人认为甲病害有关系，也是气候因素，海水伤咸，饲蚵的人拢有观察到。污染拢是顶头的水流落来，后这啊，阮当节要开工厂嘛，污染就是拢伫遐海。第一、第二点呢，就是运用咧沙会走，
吼，阮咱即款国政研究的沙会走，伊哪沙啦，阮蚵仔无多人饲。甲气候因素嘛有关系，可能长期下来无落雨，比如讲伊的水伤咸，嘛会影响到伊的成长环境。成功大学监测指出，蚵仔仔的数量无减少，也过莲花的铺论所在改变，饲蚵仔人原伫固定的所在饲蚵仔，蚵仔仔较袂调。这次所甲成大已经合作开发电脑的模仿，要协助饲蚵仔的人用科学的方式来解决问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来关心大甲妈照景，今仔日饭店有600警察护驾，连桥啊是顺利经过彰化市民生地下道。去年伫现场甲警察起冲突的通缉党总裁张安乐，今年嘛有来。镇南桥董事长颜清标甲张安乐沟通，互张安乐顺利接驾华桥。这嘛是这几年来马祖通过民生地下道上和平的一届。啊，那永暗伊个大甲妈会自驾西丽福兴宫。大甲妈乱桥22号进入彰化市区，因为今年开放信道软桥卡，因此行程延迟，一直到22号深夜，大甲妈乱桥才准备通过民生地下道。为了防止抢桥冲突，警方早就把附近的道路净空，就比部署差不多600名的警力。上尾由镇南宫董事长颜清标亲自压桥，马祖乱桥3分钟就通过民生地下道。咱的大甲妈无分什么党派，欢迎大家拢来参加大甲妈这个绕境进香大家拢会使来拜妈祖。不过去年伫咧现场甲警方发生冲突的通缉党总裁张安乐，今年嘛带人准备接驾。颜清标伫咧压桥通过民生地下道了后，马上就甲张安乐沟通，希望唔好发生冲突。当时绝对不要有，当时任何事情人家都骂我。我们不要让颜清标董事长为难，都是自己老兄弟了，跟清标董事长也是好兄弟嘛。第二，也不要让警察同仁为难，他们压力也很大。张安乐上尾顺利接驾护桥，过程中嘛无发生冲突。不过，彰化警方今年为了防止抢桥冲突，嘛是费尽心思，除了邀请各公庙、地方角头共同签署优质公庙文化行动公约，约束各公庙也有接桥团体需要事先提出申请以外，也要建立接桥人员名册，穿统一的服装，让马祖乱桥这届会使顺利通过民生地下道。记者彰化综合报道。昨古历3月初3是上帝公生日。超过200档历史的家己千秋祭伫上帝公庙举办，12公尺悬的千秋拢是刺竹啊甲茶器的。庙方若办海千秋的比赛，社区活动中心嘛有展览，希望更较侪人知影这特殊的文化活动。还可以哦。比赛海千秋的选手伫千秋顶悬拍拼要来海湖悬，伫家己市的公路里，只要到上帝也讲圣诞的时阵，地方都会来举办海千秋的比赛。就很好玩啊，会感觉飞出去的感觉。很花体力，全身肌力都会花到。对，很累。有点恐怖了，但没有太大，因为以前有玩过像这种一样的高空游戏。除了刺激的比赛，社区嘛透过文物甲老相片的展览，揭解这项文化的背景甲历史。李长讲，因为上帝爷公的保庇甲指示，所以这个所在才有家己唯一海千秋的特殊文化。侏罗城内底天灾地变足侪瘟疫嘛产生，咱当地的圣罗爱先祖，伊过大陆上请到咱上帝爷公观音佛祖太子万岁，做伙来咱下路头这个所在。当讲咱上帝爷公就甲咱当地的村民托梦啊，讲爱支持落去办这个海千秋。这差不多有300几档前的代志。我觉得这是一个传统的技艺啊，而且它这个东西它全部都没有钉子，然后就是这样子绑起来的。我觉得这个传统技艺没有好好的保留的话，就会不见这样。庙方表示，千秋祭是民俗活动，嘛是体育的比赛。以前遮在地的人，大家一定拢会有海千秋比赛记忆。希望透过活动的举办，和新民生的庆祝仪式，会当有文化传承的意义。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。天气玻璃灾，做伙来关心明仔载各地台温度。北部地区21度到26度。中部地区21度到30度。南部地区22度到32度，东部地区21度到27度，
外岛地区17度到26度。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下暗新闻，我是陈怡珍。稍等下，请继续收看台湾纪事报，明仔载同一个时间，咱再会。